现在是炎炎夏日，周杰伦也应景推出了新 MV《我要夏天》，这是专辑里曝光的第九支 MV， 不仅是把垦丁的阳光、沙滩、自然美景跟比基尼辣妹通通入镜，还在海边开启了摇滚演唱会。帅哥辣妹在水里快乐扭动，超级嗨！不过这一幕玩水画面，前排的长发妞怎么会两点全露？原以为是限制级画面，仔细一看，竟然是男扮女装的杜哥。因为欠缺节奏感 ，NG 连连。杜哥还一度激动的不小心甩下假发，当场笑翻全场。杜哥干嘛不讲话？镜头前恐惧症好不好？明明就是郭富城把我当黄西田在经营，是吗？好的偶像派的叫我去演仇家。这部 MV 是亚洲天王周杰伦的专辑与好哥们杨瑞代合唱，不仅有炽热阳光、烫脚沙滩，当然更少不了比基尼辣妹。为了呈现南台湾垦丁的夏日风情，周杰伦把海边当成摇滚演唱会，一开场就骑着水上摩托车乘风破浪，帅气模样破表，电翻众人。今天拍的是《我要夏天》，对的。那这歌其实是我跟 Gary 唱的。好，那请问小曼你来干嘛？我来伴舞的，伴舞的啊，对，当个灵眼这样。对，好，我们要制造那种好像这个夏天，然后在海边的那种演唱会的感觉。这真的不好意思，好不好？叫我做一些很猥亵的表情。啊，没关系啊，就是这个 MV 就是要这样嘛，来扮装来干嘛？虽然现场有许多辣妹，但是老婆昆凌爱相随，让周董不敢有太多互动，反而让好友小麦和辣妹对戏，也增添不少效果。UDN TV 综合报道。